咚咚咚咚这样，然后我也懒得回厂了，就关箱吧。从我交车的时候啊，这台车就是发生避震器有异音，它的避震是那个电子的悬吊，然后会随着路面来去调整它的软硬这件事情，行驶的感觉确实非常的好。可是它那个异音就是会这样扣扣扣。刚用没多久，大概没几个月吧，它就出现了很大的音。我只要在路上，我在回转，然后它就会从车外就扣很大一声，然后所有路人就看过来，他以为我撞到东西了，回原厂去嘛，他就说，这个是什么润滑不足啊，然后上个油啊就好了。再过一段时间又发生了，就是他现在在转向的时候，只要遇到路面是不平的状况，那他就会开始有很频繁的这种扣扣声出现，咚咚咚咚这样。然后我也懒得回厂了，就关箱吧。